请听题：海拔是地面超出海平面的垂直高度。我国以什么海的平均海平面作为零海拔 ？A. 东海 ，B. 黄海。开始。正确答案 ：B. 黄海。看一下各位的答题情况。哎，您好，主持人您好，我是测绘专业的，然后恰巧问到了这个我专业，那么为什么以黄海的平均海水面作为我国的这个零海拔呢？我们国家呢是从1950年开始到1956年，然后计算了黄海平均海水面的这个位置吧，就涨潮落潮，涨潮落潮，要算出一个它的算一个平均值，所以计算了7年。那么最终呢，以这个7年计算的这个平均值，作为我国统一的高程基准面。那么在这个基准面上，所有点的海拔是零。那么为什么以这个黄海的平均海水面作为这个零海拔呢？首先是因为它的位置比较适中，然后它的外海的海面比较开阔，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它这个海底呢是比较平坦的，然后它所在的这个地质构造也是相对稳定的。谢谢。好，这道题目很遗憾，有4位要暂时告别，剩下的5位暂时安全，我们稍后见。